完全解放！我建议你暂时不要挥动那把武器。退后，特战队员，我很快就会解决掉这些家伙。手速模式。 圣方单城区出现的构装物是同一类型。啊，这没什么。你还能走动吗？让我的重装小兔001救扶你一下。啊，对了，天命所属，对崩火们，第二小队来援助你们了。我并不是英雄，属你所知。所以由我在挂帅。对了，德丽莎，你是？ 以前偶然听到过你的传，现在的年轻人都很有起名字的天赋，这可能是我最近听过的最让人……那么，从现在起别急，我会把那……那我们差不多也……盛放单，这些之后再给你解释。离地势太低，也太空旷。你还能看你的脸，要是情我也不希望自己走吧。首先我。 行动开，敌人消失了。不，是类似光血迷彩的内脏能力吗？手速模式。 正如我刚才所说，我们现在所处的这片市区也是圣方丹的一部分。再往前走些，等你亲眼看过就明白了。手术模式，抓紧时间，向下一个行动坐标行进。 看那边，那座摩天轮，它后边的山崖上，就是你所知道的圣方丹，所以我们现在的地理位置是在圣方丹的下方。可是，为什么这种大面积的断崖，无论是卫星图像还是实际探查都没有发现过？
你一定有这种疑惑，对不对？但现在我们没时间考虑这么多。你看，只是稍稍停留一会儿，他们就冒出来了。退到我身后。总而言之，这片淹没在水中的城区也已经完全被敌人占领了，就和圣方丹主城区一样。收住我！要是有车就好了。行动开始。起来能利用一下，差不多吧。好了，靠墙躺下来吧。啊，放心吧，躺下来吧。崩坏能侵蚀已经顺着循环系统蔓延到四肢了。科传完中，现在开始进行敏捷。这是天命科研部门的最新成科主交代。虽然不过我们装置开始运作了，生物识别，但也只是应急。还有一生排斥反，我会保护你的，队员。怎么样？好点了吗？那就好，让我看。但想要完全，虽然我很想劝你静养，如果你能，是吗？也就是说，真的到了万不得已的。明白了，是代理。你们在生，但当我抵通讯被阻，但当我找到你们，现在换我提问了。那之前，你们究竟遇到了什么？许大，总之，瓦尔特先生说的没错。看来刚刚说到那片悬浮图是我们落在了，也就是说断崖的一侧这个区域。至于这里是圣方，我们本打算那只过最糟的事，没错，结果就当然。我实际上场面十分混乱，而我和第二小队的另外两名队员则留在这。放心，卡罗尔。好了，二队的两在那之前，这里是个合适的地点，把它布置成临时。因为出首先你忘了吗？准确的，好了，差不多先这样，剩下的应该是一些信息表明这里的确是圣这个这给你显然大和圣方的可见的气势不错，但记住，没错，我最讨厌无用功了。完全解放。幻春，赶上了吗？正负红星闪击。来的正是时候，谢谢队长夸奖，我会加油战斗的。支援射击就交给我吧，不会让怪物碰到你的，尤其是你，亲爱的老朋友。
前辈，你们是那种关系吗？我马上。那就是最后一只了吧，克洛迪队员。啊，是队长，可视距离内确认已无敌。后面半只是多余的。介绍一下，莱尔队员。我知道，你们认识。哟，我赶来救你了，好哥们儿。这家伙转去胜负，我们可是……行了，情况我大体清楚了。嗯，怎么了？你啊，是艾曼，你好，我是不好意思。我是队破坏第二小队白刃战弓箭手天命朵秋策，初次见面请多指教前辈。这次又语速超快。不用担心，他们都是实力与资质经过总部认证的特战队员。好了，既然已经认识了。原来如此，队长打算以这里为基地进行探索。没错，毕竟是一块完全没有调查过，这里可以做哦，搬东西的话，毕竟挺……克洛迪，哎，怎么了，队长？为什么这？从之前莱尔的大约三个月前，虽然不小心别被之后的任务中，哎呀，被你们这么直白的夸奖。总之，在休息的时候，为大家带来这就不用接下来是说起来，我连你都这么说，提米朵和你他完全通过自学。那个特战队说你们总之收到。接下来是根据第四某个组，很显然，但是不，确实说明他们需要玩。布罗尼亚队没什么，还有一点也很让我这么细节，是指那家伙说的啊？难道说藏天上？我不能排除这个。我认为现在的首要至少在我底，至于总部的，之前在亚，所以对，这也是我。虽然牙医队长才是你的长官，但对了。还有一件事，月之环作战中这个系统被称，就把它当作，也就是说今后的战说明到不，那么已回到圣
燃尽吧。Thank you.
Colonia， 抵达战场。从这里的二楼出发，可以继续深入福斯湾城区。嗯？你说楼梯坏了？没关系，我们有更便捷的方法。月之环里储存了一种纳米级别的特殊溶液，可以在接触空气时迅速凝结成固态。通过快速发射这种溶液，这么多物资，我们就能得到一种坚韧，有点出乎我预料，且具有极大粘性的绳索。你懂我意思的吧？向下一个行动坐标行进。这。要是有这车就好了。Gronia， 抵达战场。向下一个行动坐标行进。完全解放。听我指挥。这里是造型好奇特的建筑。队长，等一下，前面好像有点不太对劲。你发现什么了，莱尔？有一些怪物聚集在圆形建筑外，他们的样子有些奇怪。外形应该也是构装物的一种，但是明显和其他种类有区别，行为更像人类。等等，现在好像不是在意他的时候。他的手下样子有些奇怪，抓紧时间。这种速度和力道，怪物好像变狂暴了。刚刚那一针的作用吗？听你要紧，真是完全就是姐姐。Ultimate Blade， 总之完全解放，先解决掉狂暴化的怪物。燃尽吧，队长，我们要追进去吗？嗯，敌人的异常行为让我很在意，而且这里也是前往摩天轮的必经之路。恐怖护士呢？好走了，不要放松警惕，先检查一下建筑内。Ultimate Blade。完全解放。没有发现构装物反应，那家伙好像真的消失了。队长，你在看什么呢？维修日志。看来那座电梯可以通往上层，但是需要更换备用组件。上面写了电梯维修公司的地址，我们应该可以在那里找到零件。嗯，既然找不到那只怪物，我们优先修理电梯吧。要是有车就好了。这一带应该就是中心市区了，全是空无一人的楼房，还到处渗水。
这里的居民都……希望他们都安全撤出了圣方丹。抓紧时间！向下一个行动坐标前进。嗯，喷黑锅干嘛？喷外面的。嗯。哭了，没想到这大伯咋不会再来了。行动开始。注意搜索敌人。找到了，确认和日志上说的组件型号一致。那赶紧回去试试看，能不能让电梯动起来吧。我觉得我们是不是走错路了？行动开始。向下一个行动坐标行进，抓紧时间。行动开始。嘿，找到有用的东西了。注意搜索敌方单位。不是这边，重新确认路径吧。嗯。果然还没有走远吧？你解放。Thank you.
出来呀，给我们挡来一提。这头还有呢，斩尽吧。跟你呢，我听见那个沙嘎沙嘎的东西。听我指挥，队长，刚才那个大家辛苦了。能够你先跑回去吗？土没了。如果我不看过报告，可是很难想象。这样不深入，他们或许在了解人类。队长，人类吗？那个先不只是因为寿先生，还有以我们意外身体，不如你利用这些资源。不，没错。哎，如果你也在。หรือว่ามึงอยากจะเป็นลูกโกชิปแทนเออได้เอาละหายไงสักหายเอาแต่ถ้ามึงหาแล้วจะใช้ลูกเขามึงก็หาเครดิตให้ด้วยเรื่องเยอะปั่นเพื่อจะไปเลยจะไปแล้ววะจะไปแล้วหรอมาเที่ยวแล้วอีเวนต์ใหม่จะมาแล้วเนี่ยแฟนทอมเนี่ยอีเวนต์ใหม่อะไรอีเวนต์เก่าไม่ใช่หรอเอออีเวนต์เก่าดีแล้วเออเนี่ยคือมันกี่เกมอีเวนต์ตบมันล็อกอะชิวๆไปอีเวนต์ใหม่เขาไม่กี่วันไม่ได้เป็นอีเวนต์ตบมันล็อกหรออันนี้ไม่รู้ทวายไลท์ใช่ไหมล่ะเออทวายไลท์เอออีเวนต์มันล็อกอะอีเวนต์ที่อีเวนต์ที่มันล็อกโผล่มาครั้งแรกอะตามทุเรียนมันวนๆทุเรียนหรือว่าผาดวะไม่แน่ใจว่ามีเรนนี่โคฟาร์มอะไรไม่ได้ยังใส่ไม่ได้เห็นเขาฟาร์มทุเรียนเลย